金黄焦香外皮搭配饱满玉米和煎蛋，是不少人喜爱的传统好味道。位于台中知名早餐店，每逢假日总是满满排队人潮，但居然有民众在餐点内吃到铁丝。手中这条细长铁丝用力一捏，很有可能受伤。民众在20号到店内点了一份玉米蛋饼，吃到一半突然咬到很硬的物品，以为是钢刷或指甲，吐出来发现竟然是铁丝，让他捏了一把冷汗，还好没有吃下肚。还是会担心吃的时候会稍微再特别留意一下这样子。不少民众对店内卫生品质堪忧，而这名消费者事后致电给店家都未接通，让他直呼知名早餐店竟是这种服务品。还是可以来试试看，刷洗的时候不小心用到的，对，应该是还好。采访店家对于当时客人在网络上指控不愿回应，不过食安争议也引起台中市府关注。台中食安处表示将会前往店内稽查，若店家不符合规定，可处6万元以上2亿元以下罚锾，罚钱事小。若民众真不小心吃下肚，刺伤喉咙或消化道，后果恐怕不堪设想。三立新闻林伟智、屈道明台中报道。